陆寒，陆寒，你爹被黑潮吞噬了，要杀文宝和小海。不行，我要去救他们。小海。 小韩、啊，别动我兄弟、啊！ 不行，一旦黑潮冲破禁锢，就会第一时间震碎青木叶，到时候九州大陆就会生灵涂炭了。<laughs> 师父，你终于来了！出什么事了？先让我把这被黑潮附身的妖怪解决了再说。